位又来学化妆啊！他妈的，美成这样不得男女通吃啊！学快一点，老娘赶着出门吃饭啊！喂，拜托，有韵味的是老娘，关紫色什么事啊？都说姐最近脸和脖子不同色，因为脸皮子用到猛料啦。用美白精华就别抠搜，不够亮没效果的血亏啊！这小子有美白特证的，全通路搞美白，直达皮肤底下，层层解决黑色素问题。姐看着有点东西，白太快，真服了，被迫挤多2步抹脖子，抠门姐很心痛啊！喂，妆前用一下满保湿，底妆不搓泥暗沉，抗氧化有水平的。姐们去年的大宠儿，不是姐吹，自己看吧，巨适合油皮了。你小子挺慷慨，点一下能拍开一片。我去，你把老娘的斑给吃了，渣都不剩啊！无瑕丝绒小脸嘿嘿，这小玩意养肤的，油痘油敏都能用，不暗沉的。姐们好像个销售，但油皮仔也能轻薄，没骗你啊！妈的这个烟雾，差点把肺咳出来。看姐视频记得戴口罩，小心传染你。好困，三角恋不可以，给姐分。小渣男是这个，这么心机自然，怪不得能当渣男。这什么鬼唇乳，好恶心啊！新手都给我去买眉粉，怎么还恰不到 Kiss Me 的饭啊？真烦！隔壁小情侣开始吵架了，姐们竖起耳朵听。太过分了，出尔反尔，确实是这臭男人不对。这解释好像也蛮合理。姐妹，你有点无理取闹。我去，还有这种事？支持分，必须分。真走了，哥们，你好歹哄一下啊！哎呦喂，别哭了，姐姐，男人多的是，不差他小子。妈的，下手重了，好难晕开，爽了，一起床有瓜吃。很好奇他们俩养的小狗会归谁？画腮红少量多次，懂不懂？算了，还是关心下我小子中午吃什么。姐喜欢贫嘴吧，想要翘嘴角的跳过这一步，忘记贴假睫毛了干。好了，就这样，这不赶紧收藏起来偷摸去？失恋有什么好预谋？